天一冷最容易感冒咳嗽了，而很多人一感冒咳嗽就去医院打针吃药。其实平时感冒咳嗽也不必吃很多的药物，厨房的大蒜就可以帮助你。1. 口含生大蒜，剥1粒大蒜含在口中，不时轻咬一下，蒜味一出慢慢咽下，可止厌痒咳嗽。2. 蒸大蒜水，小孩用2到3瓣，大人用7到8瓣，拍碎放入碗中，大火烧开，盖小火15分钟，蒸后饮大蒜水，严重时可1日3次。3. 大蒜冰糖水，大蒜30克，冰糖10克，加水200毫升，煎服每日3次，第2天便可见效。4. 蒜蓉熏鼻，将大蒜瓣去皮后捣成糊状，装入一个空药瓶内，把瓶口对准鼻子，尽量吸嗅大蒜辛辣的味道。可视病情每天嗅4到5次。你们也不妨试试蛋壳教你的妙招吧。